大学我们就住在一起。住在一起之后，有很多生活上啊，还有想法上就慢慢接近了。那玉国在四年级、五年级的时候，在设计上面碰到一些瓶颈，就开始因为班上另外一个同学洪昌带他到教会，然后就比较早认识主这样子。那我是一直到1999年身体碰到一个问题开刀，那时候洪昌跟玉国才把真正的福音传给我。我是在病床，台大的病床上，他们说那你就相信一次嘛，反正也没有损失。好，那我在那时候决志。因为他是我在大学以来是最好的朋友，即使是在大学毕业以后，我们各有在不同的公司上班，我们还是常在联系，包括我们的小孩都是同个年龄，所以我们小孩也是玩在一起。那我们两个家庭常有一个家庭聚会，信仰对我来说其实在我人生是产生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改变，那也是非常大的一个祝福。那我当然是希望能够将这样的祝福能够让他可以认识神，可以得着这样子的祝福。不过他因为他真的是太聪明了，所以很多都是用自己的方式去做之前的。对创业的时候已经有一个中越的建设公司，是我们早期我参与的这家公司。它是非常传统的一个建设公司，所以它要拜拜，还要请老师来看风水方位。就直到最近两个案子就是在桃园的艺文特区的第一个案子，那时候我们就比较有个重大的突破。我们既然信主了，应该是用信主的一个仪式去做这样子。我们甚至在每一次开工上梁或者七月的祈福，我们都邀请所有的厂商员工来，除了一篇很简短的福音之外，最后请他们一起来帮他们抹油祷告。第一次是最害怕的了，就是说哇，这样子会不会他们到时候都站在那边不动啊，只有员工过来什么。后来发现他们都愿意排队，排得很长这样子。曾经我们里面两个主管跟我讲，他说今年的业绩很差，他学员可不可以这样子，你让我们拜一拜，然后呢你不要出现就好了。我说所有事情我都可以妥协，这件事情我没办法妥协。我说我已经坚持了快20年了，我为什么要放弃这件事情呢？也许我们不只是在这个仪式上面能够让他们听到福音，然后帮他抹油祷告，而且是可以更深入的开始去从实际的行动上面让所有的厂商工人，包括买房子的，包括同事都可以得着祝福。军品是一开始它的销售就蛮好的，所以也来不及想那么多啊，就是我们刚开始有这种想法的时候，销售上就达到一个很好的成绩。可是我就发觉刚开始的架构并没有朝一个基督化的社区去思考，那一直到云品后来就思考说，如果这个架构的基础是从开始就去想会不会比军品好一点啊，所以开始就神就一直给我们一些想法，包括里面的住户他也提供很多的想法，在这里怎么样的住在一起，生活在一起，甚至将来服侍都可以一起去服侍，资源共享，已经开始在顶楼来为每一个住户守望，或者即将搬进来的，还有已经出去在各地去服侍的，真的是期待基督化，基督的文化真的是活在人群里面。我觉得基督徒就是应该在生活中让周遭的人去感受，所以我们很兴奋，我们可以在这里用生活做见证。所以有一种很兴奋的感觉，就是这里不只是一个居住的地方，而且还是一个祝福的管道。开始很多住户有一些分享和一些想法进来的时候，我们就开始调整，说如果公共设施可以因为社区里面的成员不同而调整空间的功能或者是它的名称，比如说我们有家庭电影院，我们一般讲说视听室啊，事实上它就在礼拜天它可以做成维新教会的主日，后面的一些妈妈教室呢，我们就想看主日后可不可以变成是大家的爱宴，所以它的空间和延伸性和礼拜天主日之后的功能就一直发展，然后怎么连接就开始想小组或者是聚会，所以很多空间就慢慢一直延伸了。
就从一个微型教会的社区的主轴开始慢慢思考，然后我们也把很多聚会带进到这个社区里面，那那个连结就产生了彼此邻里关系的更亲密，亲密后大家就可以交流了，就不会害怕，然后戒心就拿掉了。就是说那个关系的连结，关系的连结说在进来的住户，你先有一群的住户，他本身是关系是够的，但是他在发散出去的时候，那这些人他是以爱以关系为一个出发点，然后再往外展起做一些连结。那当有人愿意做这个连结跟这个关怀的时候，那这个社区就会形成一个照顾彼此关系彼此有爱的一个社区，这就会变一个非常非常特别的社区。